哇，人行道这么样的做完成，那个道路这么样的笔直，是赛车的好地点。台北市大安区大学里里长吴佩璇有鉴于行人地域议题，在蒋万安市长与里长的座谈会上表示，里内温州街巷弄太笔直，汽机车车速非常快，行人胆战心惊，建议示范弯曲巷道，减缓车速。好，从新生南路直接内切，可以切到罗斯福路，哇，可以省掉3分钟的时间，这不是很好吗？可是有没有达到人行改善？那行人走在里面是多么的心惊胆跳！我相信前面的副秘书长已经感受到，因为他跟我点头。好，就是这样子，很紧张。那我们要怎么样消除行人地狱？这个不要沦为口号。当佩璇今天在这里说了之后，我们前面的里长，因为你们都有做邻里交通改善，你们一定可以看得到车速变快了。车速变快了怎么办？我们的李明，而且我要真的感谢我们大学里的李明，让年轻人不对政治冷漠，这是重点。年轻人从哥本哈根写 email 给里长，我们开李明大会用视讯的，他从哥本哈根跟我们李明用视讯的，有解决的必须条件。那我们怎么做？因为我们看到我们现在的马路非常的宽，那我们真的很希望在让改变路行，让速度减慢，然后行塑我们大学里，行塑我们前面所有台北市邻里交通，开在那里可以慢慢的走，在那里有种舒适感。好，我相信市长最近在日本，在或是其他新加坡都有看到，我在市长的 FB 里面也有关注，所以民众有反应，里长要去做里民的大会，市长也有前瞻性，所以我们应该要这个计划要推行下去。对此，北市交通管制工程处回应，已跟里长沟通，有初步方案，会用减速设施或调整停车格与植栽位置改造路行，但涉及里民用路及停车习惯，还要再沟通。好，到因为巷内大概里面大概部分都是单行道系统，那有很多通过性车流，那汽机车的部分会超捷径的部分，而且车速比较快。那也对居民造成危险。那这个案子，里长提案之后啊，那交通处这边就跟里长有做密切的讨论，也透过里民大会向里民来介绍这个各项的减速设施，包括减速平台，或者是透过停车格调整的方式，来透过路行的改造、社区弯曲的道路来强迫车辆减速。那目前现阶段已经有一个初步的方案哦，那未来我们会也许透过停车格的调整或者植栽的调整，来比照新加坡银发区的方式来设置这样子弯曲的道路，强迫车辆减速。但是因为这样的调整会涉及到居民的用路习惯，所以后面我们也会持续跟里长合作。蒋万安则引用去新加坡考察时，当地的银发社区也是用路行改造方式让车辆减速方法。刚刚的提案哦，刚好跟我2个礼拜前去新加坡参访考察看到的是一样的概念。我们到新加坡拜访很多的他们政府部门，其中有一天我们去看了他们的叫做陆路交通局。那特别有一个点是我很关心的，也希望说请新加坡他们先准备，就是对于现在在城市里面长辈发生的交通事故比例这么高，在新加坡也是，那他们怎么进行改善？所以他们做的简报里面，他们透过很多方式，包括他们用鲜明的颜色做号志，然后把它调整这个高度，哦，让长辈比较容易可以看到一些交通的号志。那另外，他们提到透过路行重新的设计，那他们怎么做？他们是在新加坡他们有这种专门的
长者社区，他们叫做乐龄社区。然后呢，车辆当进到这个社区，会慢慢的车道会变窄，就是让它能够减速。好，透过路行重新设计，然后标示更鲜明的颜色，还有他们也提供长辈有一种类似我们的敬老卡，当通过行川线的时候，他逼一下，他会给予较长的秒数，哦，让他来通过，哦，甚至有些警示让车辆特别注意，哦，这些是比较细微的一些调整。所以谈到路行设计，交通局这边我知道也跟里长有进行讨论，我们会愿意来示范。蒋万安允诺接下来会办说明会，与里民沟通，并了解路行改造可能的影响层面，有共识后就能示范。记者温俊台北报道。